哥多多。猴子，小朋友和多多一起画一只聪明伶俐的猴子吧。我们先用椭圆画出猴子的头部，再用两个半圆画出耳朵，然后用半个心形画出脸部，再画出它的小眼睛，加上可爱的小表情。接下来用直线画出身体和腿部，再用弧线画出它的手臂，最后用曲线画一条卷卷的小尾巴。接下来我们开始上色吧，先用棕色为猴子的头部上色。然后继续用棕色为它的身体和尾巴上色，均匀地涂满每个角落。接下来用肉色为脸部和耳朵上色，最后再为嘴巴涂上粉色。哇哦，一只可爱的猴子画好啦。小朋友，你学会了吗？后面有详细的步骤图，你可以跟着多多再练习一遍哦。下一期视频中，多多会和你一起画一个酷炫的挖掘机，小朋友，我们不见不散哦。